开机了，现在进行人脸辨识动作，然后进行掌上起飞。好，现在开始进行辨识，好，准备起飞。好，它可以跟着我手掌，有没有？跟着我手去移动。下降上升，来，现在没增到，再一次，再往上移，有没有？再往左偏移一点。好，现在我挥一下手，它往后退。然后我比拍照动作，它就会进行倒数计时，然后拍照。看它镜头会跟着我移动，有没有？来，再一次。看它跟多久？来，再一次拍照。好，没有，现在手指要让它转回，然后进行掌上降落。